我拍了。今天我们要介绍的是升降式工作桌。那它这个工作桌的桌面使用了耐用耐磨的哑光桌面，反光度低，不刺眼。那再来，它的桌边使用了倒角的设计，当手臂到手肘这段的关节比较能长时间的绘制在桌面。再来介绍它的主要功能，它可以自定义高度，让家中成员都能使用。比如说今天比较高的长者在使用的时候，也可以符合他们的需求。再搭配了4种记忆功能，不管家中任何一个人使用，只要按下任何一个记忆功能，就可以到他们所使用的需求。再来我们讲了它的缺点，今天它的这个电动的升降是用电，所以当间停电时的时候，可能导致会无法使用。再来它的承重度大概只有50公斤，如果你今天桌上放很多的东西，可能就没办法承受它的重量。再来，它是一个没有抽屉的升降桌，所以当间如果杂物多的话，会导致没有地方放。再来，它的工作桌比较大，它的长宽都比较大，所以如果家中太小的话，可能就会无法放置。以上。我们这一组要介绍的是特诺拉双向锅铲。我们要先介绍的第一个特点是，因为在炒菜时，有时需要离开火炉拿调味料，或是同时要煮另外一道菜，所以经常会把锅铲直接靠在锅子旁。但传统的铁制锅铲导热性不太好，导致温度过高，有时会烫伤。因此，本产品把材质改成不锈钢，导热系数低，自然传导的热的时候会比较慢。接下来介绍的是下一个特点。第二个我们认为的特点是，通常每位有在做料理的人都知道，炒菜的时候通常只能以锅铲向下铲来做翻炒，那则想从侧边炒的时候就必须转动手臂。如果说上桌的菜比较少，那还不至于怎么样，但菜色很多的话，多次转动手臂势必就会使手臂增加负担。所以这次介绍的双向锅铲就有考虑到这个因素，从而改良铲子本身，使炒菜的时候可以不动到转动手臂，就可以铲2个方向来进行翻炒。我们接下来播放产品方的一段影片，提供各位参考。好，那么接下来为各位介绍最后一个特点。最后一点还是不得不提到价格的部分。原价1200元的售价呢，比起市面上其他的锅铲还是偏贵的。这是人体工学产品普及度偏低的原因之一。那非常可惜，也非常遗憾，看以后有没有其他的方法可以降低生产成本。
那么以上就是我们这一组介绍的产品，感谢你们的观看，下次再见。大家好，我是日公社机械109中的林尚君，我的组员有廖恩挺、叶方池和柯佑成。我们今天要介绍的人因产品是这个来自欧洲的智能背包。我们这组介绍的产品是 Baggismo 智能背包。Baggismo 智能背包是克罗地亚公司 Baggismo 设计的一款智能模块化背包。此公司是来自欧洲的品牌，其创新的设计与高品质的用料让消费者眼前一亮。产品介绍 ：Baggismo 智能背包是由知名设计团队在欧盟设计和制造的创新产品，具有适合于设计的材料隔层、产品及美观的最大功能为一体。得益于内置的 NFC 芯片，这款背包可用于储存和共享各种信息，例如您的网站、名片、电话号码、社交媒体、网络连结，接收您的大门或进行在线支付，选择是无穷无尽的。符合人体工学，背包在固定一个点上，独特的设计会让重量均匀分布，能舒适的贴合身体，无论走路、跑步、倾斜，背包都不会滑到一侧。内部隔间允许最佳的物品储存，每样东西都有自己的位置，而且您总是知道自己的东西在哪里。您甚至不必向内看就能找到它们，因为它们总是触手可及。规格分成了皮革和纺织纤维，也很贴心地考量到了左撇子的客群。优点：轻松好携带，好穿戴，省去放手机的空间，但是仅限于轻薄的物品，例如平板、钱包和手机。使用方式简单容易，适合各种年龄层。缺点：太过于贴身，导致夏天可能因闷热而导致不适；冬天穿着大衣或较厚的外套拿取物品不方便。由于曲线设计的原因，过大的平板边角会凸显在外面，容易拿取物品时勾到其他东西而掉落。整体过于扁平，储物量稍微不足。最后，这里是整理出来的优点与缺点，方便大家观赏。谢谢大家。大家好，今天我们要录制的是来到这个纳智捷的这个中金厂。我们今天首先后面这台车是这个 U6 GT 系列这款车子。那么纳智捷这一次它比较好的是说，它有这个在做一些设计，它的椅子有做一个设计，就是说它有3层的记忆泡棉，然后就是有符合这个所谓的人体工学。那么原厂的官网上可以看到红色框框处，在 U6 车子的介绍上，原厂是确实的标榜座椅是符合人体工学的一个设计。那么纳智捷的设计是有软质的泡棉、低反发舒压泡棉以及拜耳专利的高密度 PU 泡棉3层低反发泡棉所组成的这个 Luxgen Care 的皮质座椅，除具有优越的吸震性之外，以及与身体接触面完美贴合的一个特性还可以有效降低30%的长途乘驾疲劳感。那只要是有重新设计过和符合人体工学的一个座椅，那这些都会在座椅上标示所谓的 Luxgen Care 的一个标签在座椅的旁边
那么后座的部分，在调整椅背的位置相当的方便，坐起来也非常的舒适。椅背和身体贴合度非常紧密，中间的椅背还可以当做手把或者是饮料杯放置。那么我们来看一下 U6 GT 的驾驶座啊，坐进来先调整一下。那么改款后的座椅其实让驾驶员比起上一代的 U6 是真的可以更舒适的操控车辆，不管是大腿还是腰部，支撑性确实有差。那么排挡杆的那个位置呢，也是在改款之后变成这个游艇式的这个排挡杆，也是变得更加的顺手。我们打开引擎盖，可以看到有2个导风管，它是吹里面的涡轮。引擎是反制的引擎，前面进气，后面排气。好，我们这一次专门的总结做个结论。好，这次我们专门到这个纳智捷的中清店做一个实地的去探访，还有去体验它的人体工学的这个座椅。那么有几项优点跟缺点是这个产品所有的东西。那么第一个就是它的优点在于说，它的座椅的发泡性，还有它的那个支撑性是蛮不错的，确实是蛮不错的。那尤其是在我们长期驾驶的时候，它可以对于我们腿部的这个支撑性是足够的，但是又不会说太闷热，导致这个会流汗，还有闷闷热热的，倒是不会，是有透气性的，还有打孔，这确实是有用的。那么第二个是在于它的腰背的这个腰靠部分，也不会让你在长时间驾驶所导致这个疲劳。但确实是相比之下，现在在我们家在大百来说 ，U7 来讲是真的是有做这个进步的。那么可是它在进步的过程中有一项优点，有一项缺点，是我们觉得说是比较没有那么贴心的，是在于说我们在做这个座椅的前后调整，底下那个拉杆，还有这个椅背后靠的那个做仰角的这个调整，它的拉杆比较紧。那么我们在一般人在第一次或者说好几次在做这个试驾的时候，或者在做这个试乘的时候，确实是比较难做一个调整的一个动作。对，这个可能是它的一个缺点。对，那么优点大于缺点，那确实是一个还不错的一个设计理念。今天介绍一款行动充，现在人人手上都有一只手机，但是手机都有没电的时候，而身边不会有插座可以使用，所以才有了行动充。而这款行动充是小米行动充，容量是2万毫安培。虽然容量很大，但是在日常生活使用的时候还是很大颗，很不方便。包包装了其他的东西，就没有位置可以放这颗。这颗我一个175左右的男生拿，手也都握不住，非常的重。有了行动充还要有线，这个并没有自带充电线，有时候赶着出门没有带到充电线。行动充就没有派上用场。虽然这颗行动充有2万毫安培，但是行动充也是要充电。这颗在充电的速度很慢，要充整整1天才会满，而且上面的电量显示灯很小，太阳太大的时候会看不到，上面可以变成是自带液晶显示器。有趴数显示电池容量还有多少。以上是我们在使用这颗行动充后的感想，可以让大家参考看看，给大家一些意见，可以在市面上多看看自己是需要哪一种行动充。谢谢大家。
好，我们今天要介绍的是舒压护腕滑鼠垫，它的产品特色有全程为台湾设计制造，品质保证，并且通过 SGS 环保认证，无毒无害，且它的环保材质符合欧盟 ROHS 和 REACH 认证，超柔软细胶护腕，支撑手腕超舒适零压力，且符合人体工学设计，并且能减轻关节疲劳，超细致布面处理，滑鼠定位精准，滑顺流畅，且防滑底面，使用时紧贴桌面不偏移，而且售价才149元，可以说是小个岛啊个摸而已。就便宜，舒压，还要直滑，没有。我们今天要介绍的第二个产品——颈椎支撑枕。本产品拥有独立筒的施压优点，但没有弹簧外露的问题，以高密度泡棉取代独立枕中的钢丝弹簧，枕型自身施压给予不同体重的调节施压，减轻颈椎压力，帮助全身肌肉放松，人体工学造型，柔软施压，有助好眠。呼吸顺畅，透气不闷热，9岁不易变形，无毒，安全，柔性弹力 X 支撑，护颈不落枕，精致滚边车缝不脱线，紧密坚固，美观耐用。这是我们要介绍的第3个产品，叫人体工学椅。它的底部采用6椅脚，来提升它的稳定度，然后头部的高度可以自由的调整，可以给予头部和颈部支撑，长时间来是不易疲累。然后它的椅背使用贴合身体的，两片式的椅背可提供身体更舒适的支撑。最后它的椅垫是采用固形泡棉。固形泡棉呢不易变形，且有弹性，然后使我们坐的会更加舒服。它的优点有3个，它的头部的高度能自由的调整，给予头部还有颈部支撑，长时间下来不易疲惫。然后它的椅背更贴合身体。2片式的椅背可提供身体更舒适的支撑。最后，它的椅垫采用固形泡棉，固形泡棉不易变形，且很有弹性，使我们坐得更舒服。Hello， 大家好，今天我们要介绍是这个2种舒适的人体工学枕，它呢有2种体验，第一种就是我们的记忆海绵，你看压下去有没有慢慢的浮现出来？第二种是冷凝胶，来摄影师手过来一下，有没有摸起来有没有凉凉的感觉？有没有？有，是凉凉的，对不对？它呢不管是夏天还是冬天，夏天的时候很热，躺下去哦很舒服。冬天的时候，我们再换一面，这里完全没有热的感觉，非常温暖。再来呢，就是它呢有贴合我们的颈部，模特来躺下去，谢谢。来这里非常贴合我们的头部设计，看这个曲线，非常贴合这里，还有我们的颈部，非常的有释放压力的效果。再来就是呢，有我们的这个孔，它可以促进那个空气循环，带种湿气。它就是不会有冷凝胶那种湿的感觉，就是不会有那种潮湿，它会觉得你枕头非常的舒适。再来呢，它的材质呢是热传导较低，就是不会在夏天的时候非常的热，让你觉得非常热。还有这个冷凝胶会觉得整个非常舒适。再来呢，它的缺点就是这个呢，因为它是记忆海绵，所以呢，你如果躺久的话，它就会像我们这个模特一样，来。久躺有没有？不上课在家睡觉的时候低下去一点，有没有？这是不优秀。
就是这样，这就是它的缺点。要介绍一下它的优点，看一下这里，它可以侧睡，可以仰睡，可以趴睡。我们现在来实验一下它的侧睡的方法。模特来，侧睡的话呢，我们就是要把它翻过来，这里有没有？看看较大的面积有没有？我们就放在这里。来，镜头这边，谢谢。这有没有？它是一个斜度。来，模特侧睡的时候，办公室怎么睡觉？有没有？这样子趴着睡，这里有没有一个角度非常的契合，对不对？是不是？再来呢，侧睡，侧睡的时候有没有？颈部非常贴合在我们的枕头上面。再来呢，我们这个枕头呢，非常的，它里面有含一种泡棉跟凝胶，可以在夏天的时候做散热工作。就是呢，夏天的时候，它里面有一种气孔，来放大一下，谢谢。看到一颗一颗黑色的这种气孔呢，就是可以夏天的时候散热用。怎么散热？我们当它趴下来的时候呢，我们的身体会导热，这里会一直流汗，我们就躺在这里，这上面有一层凝胶，冰冰凉凉的，放在这里，自然而然的它就可以帮我们散热，我们就可以睡一个很舒服的午觉。在办公室的时候呢，你可以翻过来这样子睡，这样子睡都非常的适合。它真的是一款非常符合人体工学的枕头啊！谢谢。我们这组找有人体工学这个功能的产品，是人体工学办公桌组。现在很多年轻人回家就会想要玩电脑，玩久了，身体就会出现一些状况，比如说手臂酸啊，腰有问题啊，脊椎侧弯啊，脖子那边酸啊。使用人体工学办公桌组，就可以使用自己最佳的姿势，最适合自己的高度，来让自己不会那么的酸痛，也不会让自己后来出现一些身体的状况。使用人体工学办公桌组的优点，可依个人身材电动调整桌面高度，可调整范围是65到125公分，这些都是有在研究人因工程的人研究出来的结果，这些都是有数据的。桌下镂空设计轻量化，方便使用者搬运。下面镂空轻量化，这样就可以方便携带，也可以方便搬回家。下面也可以放更多东西。第三，搭配电竞椅，让身体负担减少到最小。使用电竞椅也有人体工学的电竞椅，会让自己不会那么多出问题，颈部啊、腰部啊、臀部啊、手肘啊，对啊，可调整式脚踏垫，减轻久坐造成的大腿、腰部、背肌问题。有使用这个脚踏垫的话，可以让自己的脚血液流通，这样就不会麻，这样不会酸。一般桌椅跟人体工学桌椅的区别，一般桌椅缺点，太高的人会造成驼背的问题，像我这样。是你长期使用这个姿势的话，身体会慢慢的往前倾，会变得很像老人，还要靠运动来把驼背的姿势来把它调回来。矮的人会造成肩膀问题，可能会造成高低肩问题。你哪一只手比较常用到滑鼠，有可能那一只就会产生高低肩。还有一般的桌椅都不会有手肘支撑，这样你手就会镂空在这里，会很酸，你会麻。人体工学桌椅会有的椅子，颈背那边后面有颈椎支撑、背部支撑、腰椎支撑、臀部支撑，这些会让自己的身体得到最佳的舒适化。还有可以买这种可以调整桌面高度的桌子，
然后也可以去买让荧幕可以调整高度，还有让自己眼睛距离的东西，让自己眼睛不会那么快酸，也不会那么快就近视了。然后也可以有这种键盘，你可以有高度的这种，让自己比较方便打字。好，我们这组就报告到这里，谢谢。大家好，我们是公社机械二中的同学，组员有刘少成、张勋杰、叶成汉。现在要进行的是人因工程的期末报告。那首先我们要做的是产品介绍。这个产品叫做7D 人体工学躺椅，它是世界最顶级的电脑躺椅，独创自由设计，并结合人体工学技术，给你最舒适的生活，突破以往旧式又硬又卡座椅所带来的各种不适。不管是打电脑、上班、读书，只要有7D 人体工学躺椅，即使坐上一天也不会有任何的不适感。优点一，与旧款椅子比较起来，这项产品对于人体一些部位来说会有比较舒适的体验，像是背部以及一些长时间坐在电脑椅上会产生肌肉酸痛的部位。这样产品的腰靠有720度的可调功能，这样可以大角度调整的腰靠可以因应你当下的活动和姿势去调整最舒服的角度。多层高密度海绵软垫，再加上增厚250%，让长期久坐的学生及上班族群能坐得更舒适，也不易产生尾椎疼痛的现象。头枕的增厚可以有效的增加使用时的舒适度。它的脚靠功能十分方便，可以搭配椅背160度的功能变成一张躺椅，轻松调整过后即可休息。还有3段式角度的调整，让你调整你想要的角度。优点2，透过透气细纱和针织布料的方式，让椅子乘坐起来更加的舒适，也让这项产品在透气度上比其他产品更加的优异。长期久坐较不易产生闷热或不舒服的现象。孔洞大的状况下，虽然透气度佳，但也因孔洞过大牺牲了舒适性。而孔洞缩减50%，能让产品在透气度够的情况下，也能兼顾舒适性。而椅子的椅背可以调整角度是一件非常方便的事，因为可以因应你当下的活动去调整舒服的角度，甚至这项产品可以调整至160度。椅背这个角度加上有脚靠，已经可以当躺椅来休息了。对学生或上班族来说，累了可以很方便就休息的产品十分优异。一张椅子可以有2张椅子的功能。优点3。7D 人体工学躺椅的安全设施经过了超过1000次的研发，它拥有加厚的防爆底盘，可以防止过度倾斜而跌倒。五爪的部分则是使用了铝合金去锻造，可以防止刮伤以及生锈等问题。再来，椅子的接合处经过设计，没有多余的平面，可以防止不小心的触碰而刮伤，并且使椅子的安全性与稳固性更加优良。报告结束。人因工程学历都跟汽车周边设备有着息息相关。第一个优点，车外手把，轻轻一碰，车子自动开关。第二个优点，驾驶座上有2种座椅切换模式，2种模式可以依照家庭有开车的人，方便切换座椅，也能节省调座椅的时间。每个人习惯觉得舒服的坐姿千百种，透过椅面与前后位置调整，以及椅背与方向盘调整，让开车的人可以调整适合的姿势。第3个优点，方向盘上的按键让人更加便利，可以在开车时不必手忙脚乱寻找。
这张椅子第一个不符合人因工程学设计的缺点是不符合人体脊椎的曲线，也没有办法呢，因为人们的身高做调整适合的高度。如果一个很高的人来坐这张椅子，肯定会很不舒服。第二个缺点是椅子两侧没有扶手可以做搀扶的动作，导致手会不知道放哪里，而且还会有很大的不安全感。第三点，关于人因工程设计的优点是，当你走路走到脚酸的时候，或者是站着站到脚酸的时候，你可以坐着。你在办公的时候，或者是说写作业的时候，你也可以坐着，就是做自己的事情，这样子。这个楼梯它不符合人因工程的地方在于它没有电梯，然后所以会导致不方便有坐轮椅的人上下楼。也可以建议他加装那个电动升降机。第二个不符合人因工程的地方就是它有一些的楼梯会有高低差，楼梯不平均，所以可能会很容易害用路人绊倒或跌倒，导致受伤。所以可以建议就是把楼梯铺平。唯一一个有符合人因工程的地方就是它有扶手，方便民众扶着上下楼。大家好，我们要讲的是人体工学滑鼠，然后我们这组的成员有徐赞、黄建文、廖书成3个人，然后我们这一次的这一款滑鼠是符合人体工学设计的滑鼠，很大程度上消除了使用许久后手腕的疼痛和僵硬。据我国目前滑鼠技术发展的不足来看，就是缺乏手腕休息的地方。大多数的手指、手腕与台面的日常使用产生磨损，让人痛苦。这种新的滑鼠设计试图通过创造更舒适的形式来解决这些的问题。它的基于人的手部设计，然后让你的手伸展得更加自然，而不是只是一个小工具。依这篇报道所说，人体工学滑鼠的好处，真正的人体工学滑鼠是设计成自然垂直的目的，就是减少时间用外翻的姿势握滑鼠对手腕造成的压力和疼痛。滑鼠是垂直的时候，使用者必须把手掌处自然直立的位置。这种手型的姿势避免手臂的翻转，缓解对手腕和手隧道的压力。很多患有 RSI 的人都在使用这种特殊的垂直型设计滑鼠。如果你是重度使用电脑的，也可以尝试看看这种滑鼠。可以缓解自己的疲劳和疼痛，然后不让自己的手更有压力。我要介绍的是垂直滑鼠的优点及缺点。垂直滑鼠的优点是，它的垂直滑鼠是一种独创的垂直人体工学设计，它有着时尚而且独特的外形，是人性化的高性价比产品。然后充分考虑到人体工程学设计垂直角度，可以减少手指、手腕、前臂跟肩部的损伤，还有可拆卸的手托，能更自由搭配灵活。
它的缺点就是价格比较贵，而且刚开始使用的话需要一段时间来适应它的操作，然后它外形比较大，所以不适合小手的人来使用。而且因为垂直滑鼠本身重量有点大，然后反而会使它的摩擦很大，所以不太建议电竞游戏玩家使用。而且它的小拇指部分很容易误触到上下方按键。我今天要介绍的主题呢是人体工学键盘和人体工学滑鼠。我们的组员有季富佑跟张宗印。我们传统的矩形键盘，它在我们使用和打字的过程中，会使我们的手腕跟手臂呈现不良的姿势，它久而久之，可能就会让我们的手腕不舒服，或甚至会导致我们有一个腕道症候群的部分。那我们人体工学的键盘呢，有3个特色。第一个呢是人体工学角度，第二个是特殊弧度设计，第3个是减轻手腕的负担。第一个人体工学角度，因为我们人体工学键盘呢是采用左右两边分开的键盘，让我们的手腕不用一直维持的不良姿势去打字，然后也不用弯腰驼背去适应键盘的位置，让我们在使用的过程中可以更加舒适。那特殊弧度的设计呢，这种有弧形按键的键盘可以配合我们的左右手去呈现一个很完美、很自然的三角形，改善我们手腕的姿势以外，它可以让我们手腕在一个最放松的最佳角度去使用我们键盘。那我们在使用的过程中，比较不会去动用一些比较没有必要的肌肉，减轻我们手腕的负担。那滑鼠的部分，我们传统的滑鼠在使用的时候，通常重心都会摆放在手腕，那我们手腕就会跟我们的桌面做一个长期的接触，然后进而产生压迫，使我们的手腕不舒服。那我们人体工学的滑鼠要符合这三个条件：第一个姿势，第二个肌肉的疲劳，第3个曲线。姿势呢，它可以让我们用一个最舒服、最自然的方式握着滑鼠去使用。那肌肉疲劳呢，长时间用下来啊，因为我们手腕是一个很轻松、很自然的方式去握着滑鼠，所以我们可以减轻肌肉的疲劳。它第3个曲线，我们人体工学的滑鼠，它设计出来的曲线呢，可以跟我们手保持一个完美的配合，那我们可以很轻松的放在上面做使用。而且最重要的是，如果把所有的重心放在腕部的话，就会大大降低我们滑鼠的移动范围。它使用这种直立式的，就可以让我们使用范围更加广泛，也更加舒适。同学，你怎么了？啊，最近滑鼠坏掉，我想不到换什么滑鼠啊。你有推荐的吗？滑鼠坏掉，你问对人。一个成功的人身上都会带着一个滑鼠。你什么问题？哇，这个滑鼠又难握又很重。最近读书还是做报告，是不是手都很酸？对啊。我跟你讲，你去那边，我介绍给你听，这个多好。好，这个罗技新科技这个牌的滑鼠呢，效果非常好，用过都说好。它符合人体工学，也就是人因工程。手上呢，360度全方位科技，符合人体的凹槽，还有弧度的完美，让你使用起来无负担，甚至不会造成手指头的酸痛。我用给你看，这样的弧度呢，
无论是在平面上用，还是在一些凹槽上用，让手指头都是非常好的一些享受，为您及周围的人提供安静的体验，而且它是无噪音的设计。你看，这么近都没有任何的声音。想要享受精密的体验，还有经典的滑鼠手感，想要减少90%的噪音干扰，这个滑鼠非常的棒。为了让您周围的人都有安静的体验，导播大哥 take 这个滑鼠，它的高效材质、垫脚与橡胶滚轮也提供精密的滑动、卷动体验。啊，对了，还有一个好处，这个滑鼠呢，它有一个非常厉害的功能，它的电池长达24个月，是它很优良的一个人因设计。轻轻一个开关按钮，它就可以开始使用了。简单的一个良好设计，就是这么的方便。之前用过很多滑鼠，我的朋友很多跟我说不好用，因为用了1年2年，这样每次在按的时候，那个滑鼠都对不到他要的东西，然后最终都很烂，那个没有办法让它有一个良好的品质。那现在介绍的差不多了，相信大家都对这个滑鼠非常的喜欢。那我再说一下它的3个优点。第一个，它符合人体的构造，结构上呢用起来手可以无负担。第二个呢，它非常的省电，可以长达24小时的电量，24个月的电量都不会没电。第三，它非常的好追踪定位，不会让你按不到你要的东西，还是追踪不到你想要的事情。好，那我们今天的表演就结束了。那我可以跟你买那个滑鼠吗？你为什么喜欢这个滑鼠？我听你介绍就觉得好好用哦。好啊，你试下，我直接送你。真的吗？真的，太棒了，谢谢，谢谢。那回家多多使用啊。好，谢谢。我们要介绍的是人体工学垂直滑鼠，然后这个滑鼠它可以减轻使用滑鼠手腕的不适感，还可以减少肌肉疲劳，然后跟改善你的握姿。它主要的特色是有57度的那个舒适角度，更符合人体工学，还有10%的减少肌肉疲劳，它可以减少你手部的运动，也可以那个游标速度切换更快，还有自然的握持位置，它可以降低肌肉拉伸时的10%，让你的姿态更符合人体工学。然后它的优点是可以让你的手腕运动量减少4倍，然后
缺点是长得很丑，还有它的初次使用会不习惯。是人体工学手动大字机。这台机器看似虽然很简单，但是它其实蕴含了杠杆原理在里面。它有三个优点，其中一个是容易清洗，然后它的外观虽然是很原始，然后要用手动，但是它可以预防小朋友，如果是像现在的那种电动，有可能会不小心会用到，然后受伤。然后它还有一个优点是很便宜，大家都可以很容易就可以买，不用花到什么钱。但是它的缺点就是它的体积比较大，比较占空间。然后你在压的时候，如果不同的水果，然后大小不一样，可能会比较费力。但是它因为它的重量可能就比较重，然后它会因为就是它的空间的限制大小，它的水果可能就没办法缩到太大。然后我先示范怎么用给大家看。应该很省力，就不用出什么。哇，这不需要。那你们是不是也要来试用一下？歪了，可以试用。然后它的清洗也很方便，就是只要这样子，这样子就可以拆下来。赞。